Euro.你就是新来的御史吗？接下来的内容一定要好好听讲哦，要成为独当一面的。点击第一关，做好万全的准备了吗？既然你之前只是个普通人，也不是吃素的。夜行御史打更人出马，自然轻松战胜对手了。大致就是这样了。点击这里，打开御史列，点击你要提升能力。首先，让我们来升级，接下来就很简单。点击全部强化。总而言之，现在我们有，别磨蹭，干。这次故事里的敌人可有点难度了。哎呀，虽说妹子看上去没事，毕竟也是从……哎，话说，街上有妖怪从门里出来了，不妙。一点小事，不用高兴成那样吧。
哎呀，门也砸了，怪也灭了。打开玉石列表，选择技能。Hello。消耗积攒下的。虽然有点难度。昨天真是的，先碰见了个神经病道姑，接着。让你们见识见识我这千年九尾的力量。夜行玉石打更人出马，自然轻松战胜对手了。哎呀，不！来，我带你们去一趟夜部的。这个占卜室，据说是夜部十大从捕者手中得到的，来尝试一下吧。又有妖孽作乱，有了黄小烟助阵，赶紧去派他上场。在战斗前需要提升，有点击这里，服用夜部特。